01信任是一种很珍贵的东西，就像花园里的玫瑰一样，培育不易，产出却只在顷刻之间。02到最后你发现说真话容易犯错，便不再说话。你发现愤怒、情绪与得意时都会影响人际关系，便省略表情。你发现手舞足蹈会影响形象，便不再做任何夸张动作。你终于活得如同一部人类学行为规范，去掉了表情，隐藏了情绪，不带一丝人气，成了橡皮人。03爱怕撒谎。当我们不爱的时候，假装爱是一件痛苦而倒霉的事情。假如别人识破，我们就成了虚伪的坏蛋。你骗了别人的钱可以退赔，你骗了别人的爱就成了无赦的罪人。假如别人不曾识破，那就更惨，除非你以良心丧尽，否则便要承诺爱的假象，那心灵深处的绞杀永无宁日。04对信任你的人永远别撒谎，对你撒谎的人永远别太相信。05如果今生我们注定擦肩而过，那我深深的祝福你永远快乐，然后收起所有的点点情谊，期待来生与你相遇。06路过的人，沿途的风景，不同的感受，无与伦比的心情，只有自己最清楚。痛过，笑过，伤过，无奈，释然，中化为生命中走过的一段痕迹，或深或浅，总之都已过，未来还在，但是我们还在成长。07胆量不够大，能力再强都是小人物，魄力不够大，努力一生都是小成就。在成长的路上，我们突破的不是现实，而是自己。在人生的跑道上，战胜对手只是赛场的赢家，战胜自己才是命运的强者。08别一味等待完美一刻的到来，抓住现在，创造完美。09每个人都有很艰难的时候，熬过去后，你会觉得那些当时快要了你的命的事情，那么多你觉得快要撑不过去的境地，都会慢慢的好起来。深痛苦这东西天生应该用来藏在心底，悲伤天生是要被努力节制的，受到的伤害和欺骗总得去原谅。满不在乎的人不是无情的人，最安静与最孤独的成长，也是能使人踏实自信强大善良的。大不了了，吐吐舌头而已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